心里话，你深爱他，就是每个人都知道啊，你那么爱他，为什么不把他留下？是不是你的心里有两个他，所以你不想再让自己无法自拔？这次唱这首歌呢，也真的是吃出浑身解数。对，难度很高，真音转假音的部分很多。对，徐锦春老师请。是，郭豪，今天呢，其实你开口的时候，我觉得在前奏气势很好啊，包括你这个哦的时候，我都觉得哇，你今天准备好了哈。那我觉得到了 B 段的时候，稳定度哦突然有一点点打折扣。然后我觉得你今天比较大的这个缺点呢，是你的真假音的这个部分，你想要表达，可是我觉得你真假音还不够稳定，所以呢会觉得卡到。虽然我们知道那个是真假音要表现的地方，但是觉得还不够顺，所以我觉得你可能要练一下你的真假音，那还有这个稳定度的部分，加油。谢谢老师，那两位选手请上来。好，来，张杰88分，赵云涵86分，两位都有记点。那当然，这个除非是洪国豪记点，否则两位就会有一位回选手村了。到底评审给我们的洪国豪几分呢？评审，请给分。好，我们看洪国豪可以得到几分？78、79、80、81、82、83、84、85、88、85.5分。老师平均分数17分，徐锦纯老师比较高一点，17.5分。哎呦，哦，那丁小武老师，请问一下，他今天状况是出了什么样的问题？国豪今天唱错词，好，虽然他非常的镇定啊，大家看不出来，但是真的是唱错，音准真的很差，已经叫走音，而不是音准不好。哦，那个副歌一进来，差太多了。我觉得今天大家好紧张啊，不知道为什么，是因为 live 吗？现场播出了，大家都没有 live 过哈、哦。没有 live。把它当作平常的比赛就好了。哎，你们真正录影也是 live， 也不能 NG 啊，对不对？有什么没什么差别啊？今天有没有表现好？今天你觉得有乱词？有，自己知道，自己知道，不够好，所以老师没有冤枉你嘛？对，我还好。来，不好意思，一人记点一次，记点一次的。目前三位都记点一次，谁只要再领到一张牌的话，就要回选手村啦。嚯、哦，赵云涵 Q 掉几条命，他快哭了。他刚刚在底下想说回去怎么规划他的人生呢？没想到了，还有机会。没有，更没想到是我们张杰，你这么紧张来挑战我们的魏佳宇啊！哎呀，紧张大师要来挑战了。这有什么话要讲吗？谢谢。好，真的很紧张，还是很紧张。真的谢谢。那这个因为 Life 呢，真的是非常精彩的。待会你就要挑战魏佳宇了哈。稍微休息片刻，忙进广告信息后，待会来进行我们国语组的卫冕赛。